金正恩二度突访中国和川普宣布退出伊朗核协议是上周的两条重要新闻，今天我们来分析一下。老张你好。严真你好。5月8号晚上，新华社是突然宣布在7号8号习近平与金正恩呢在大连举行了会晤。那你觉得为什么在40天之内金正恩二度突访中国是出于何种考虑？主要的考虑就是在川普和金正恩的会面之前，中朝要协调立场，要讨论个具体方案出来。当然现在已经确定了这个川金会在6月份。但是在最近的1-2个星期之内呢，中朝都有一些紧要的事情。对中共这方面来讲，就是5月9号李克强要在日本参加中日韩领导人会议，所以他要在那之前先要跟这个金正恩沟通一下，就是中共这边要跟金正恩沟通一下，要有一些新的内容出来，有一些新的成果，然后李克强在那边呢，在东亚领导人会议上他才有的可说的嘛，他才能够先声夺人，显示自己重要，不要在接下来的这个朝鲜无核化进程当中被边缘化啊。同时呢，下个星期刘鹤，国务院副总理刘鹤也还要再带队去美国参加这个中美贸易的华盛顿回合的谈判，所以在那之前呢，中共也希望展示一下和金正恩之间的亲密关系，显示自己对这个金正恩的无核化努力的方向是有非常重要的影响作用，然后呢就要让川普重视自己，就是说川普，你如果想要在无核化这个事情上有所进展，那就得需要北京的配合，相应的话在贸易问题上呢也应该对北京做出一定的让步，就是传达这个信息。对于朝鲜这方面来说呢，正好也是那几天美国国务卿，新任国务卿蓬佩奥要去平壤，要把那几个人质领回美国去嘛，少不了呢这一趟去他也是要跟金正恩要有进一步的沟通，在川金会之前双方进一步摸对方的立场，所以金正恩也是要在和蓬佩奥二度见面之前先一脚从北京那边获得更强有力的支持，也要和北京讨论一个更具体的方案出来，怎么去和美国人打交道。正是基于这种紧迫性，才发生了金正恩在40多天之内2次访问中国这种情况。这次来他和上一次3月底来北京情况不一样，上次待的时间短，是号称访问4天，有一半时间在路上。其实上一次在北京只待了不到1天，和习近平真正会谈也就是几个小时的时间。那这次他待的时间长多了，他在大连待了2天，不仅有正式的会谈，还有午宴、晚宴、什么散步，还有一起去参观那个在建的第二艘航母，就他跟习近平是有非常充分的沟通机会，所以说现在呢，中朝都是到了要决定下一步应该怎么行动的时候了。但是此时中共向川普显示对朝鲜的影响力，你觉得会增加他们贸易谈判的筹码吗？不好说没有作用，但是我想即使有些作用，那比起1年之前习近平这么做的话，那这个作用也小很多了。要知道把朝核问题和中美贸易挂钩，在这1年当中，中美的态度呢正好是倒了一个个。1年之前川普刚刚上任的时候，是他比较主动的希望把朝核问题和中美贸易挂钩，就是他希望中共去影响金正恩，然后约束朝鲜的核计划，回过头来呢他可以在贸易谈判当中交换好一些的条件。去年4月份川习第一次会面，在那个佛州海湖庄园会谈的时候，川普是比较明显的体现出了这方面的愿望。但是呢到11月份川普访华以后，这两件事情就脱钩了因为是在中间这半年的时间里面呢，把这两件事情挂钩，它并没有体现出相向而行的那个后果相向而行是中共经常说的话，那意思就是说这两件事情即使联系在一起，但是你看朝核问题没啥进展，然后贸易逆差还在扩大，那川普一看这么做不成功，那这俩事就拆开，就各干各的，各自都施加更大压力。现在的情况是倒过来，是习近平想把这两件事情挂钩，展示对金正恩的影响力，然后想让川普在贸易问题上呢有所退让。但是要知道现在这个因果关系已经变了，就是说朝核问题之所以有进展，金正恩能够转向弃核呀，那是川普不断施加战争警告才带来的效果，他并不是北京去施加影响的结果。尽管说这半年多的时间里面呢，中共那边也配合制裁了，但是呢那是在什么情况下呢？是在川普不断提升这个战争警告级别的情况下。那习近平呢，他是不想出现金正恩政权被颠覆这种极端不利的局面，
所以他才是两害相权取其轻，他才选择配合美国的制裁，这是被动的，不是他主动选择的。那就是朝核问题现在有进展呢，这活都是川普干的，不是习近平干的。在这种情况下，那川普他实际上没有必要改变做法嘛，他就仍然坚持最大压力的原则，继续施加压力就可以了。所以在现在这个当口上，刚刚有了这个事情向对川普有利的方向发展的契机，其实呢他还没达成实际结果呢，就是朝鲜的去核还没开始嘛。这个时候如果川普又再把朝核问题和中美贸易挂钩，对他自己来讲是增加问题的复杂性，其实他是没有必要的，他要走回头路这么做的话，对他来讲其实是不太明智的。再来看这个星期的第二个大新闻，就是5月8号星期二，川普呢不顾欧洲盟国的反对，执意要退出伊朗的核协议。你认为他为什么如此反感这个核协议？用川普团队的话来讲，一句话总结呢，就是这个协议他们认为不是一份真的无核化协议。就这个协议呢，它本身没有达到那个无核化的结果，也不通往那个目标。具体来说，川普这么恨这份协议有三个原因。第一呢，就是这份无核化协议，所谓的无核化协议呢，它只是暂时冻结了伊朗的核能力，延缓了伊朗获得核武器的时间而已。就是说这份协议呢，它是规定了把这个伊朗库存的浓缩铀削减掉90%多，然后呢限制伊朗提炼浓缩铀的活动，也关闭了伊朗目前大部分已知的这个核设施。但是呢，这种限制它并不是永久性的，它是有个时间限制。按法律的那个术语讲，有个日落条款，就是那个太阳是会落山的。到什么时候呢？到2025年，就是2025年之后，这些限制呢会逐步放松，伊朗可以逐步恢复它的核活动。可是从2016年这个制裁被取消到2025年，中间这10年给了伊朗非常充足的时间，高筑墙广积粮，他去积累他的技术资源和经济资源。如果他真的恢复了核活动的话，那就是志在必得了。那个时候你再恢复全面制裁没有用了，他已经有积累了嘛，有准备了，他完全可以扛2年把核武器搞出来，强迫国际社会接受。所以说这个暂时的妥协换来10年相安无事，但是有可能让最后那个结果变得更难以控制，这是第一点川普不喜欢他的原因。第二呢，就是按照现在川普所说的全面的可核查的不可逆的这3项无核化的标准呢，对于伊朗来讲的话呢，全面和不可逆都没有做到。刚才说的是不可逆嘛，就是说伊朗是可逆的，它还可以恢复核项目。那说全面呢，就是说这个核协议啊，它只是冻结了伊朗的核研发活动，但是伊朗的导弹项目并没有包括在制裁条款里面。那也就是说你中间给他这10几年时间，伊朗的中远程导弹完全可以技术上有长足的进展，然后等到2025年他恢复了这个核项目以后，他把核弹搞出来往这个运载火箭上一放，他就是很现实的威胁了。所以说呢，漏掉了导弹项目这一块也是川普严重不满的原因。第三个理由就是这一份伊核协议没有把伊朗目前那些扩张性的军事行动包括进去，就是说伊朗目前有多达数万名军人在叙利亚帮助阿萨德政府作战，他还支持也门的胡塞武装，他还支持黎巴嫩的真主党，他也是四处扩张。原因呢是目前中东的这个局势呢是比较混乱，就是有很多原来的比较强的政权垮掉了，那伊朗就趁机向整个地区渗透和扩张自己的力量。前面讲的那几个组织，它和伊朗同属于伊斯兰的什叶派，所以它是有这个宗教教派冲突上的考虑，就是说它想和这些组织相结盟，排斥中东地区的这个伊斯兰逊尼派的势力。同时呢，伊朗它还有自己地缘扩张上的考虑。用川普的话来讲呢，就是说伊朗现在在四处扶持这个地方的恐怖主义。那所以呢，川普是希望把这些条件一起打包都考虑进这个伊核协议里面，就是说伊朗如果你想让西方放松对你的制裁的话，你就得停止这些扩张性的军事行动。但是呢，这个伊核协议就没有把这部分考虑进去，所以这三个理由呢是让川普觉得这是一份很糟糕的交易。那你觉得川普退出伊朗核协议会对中朝两国传递什么样的信号？最明显的一个信号就是表示川普说到做到，如果川普说
no， 他的意思就真的是 no， 不是可能啊，也不是可以再商量商量啊。所以对近在咫尺的这个川普和金正恩的会谈来讲，那现在金正恩就得琢磨一下，他给川普开出的那个价码是不是现实。就是他是不是要调整一下自己的立场。金正恩他通过中共所提出的那个条件呢，就是分阶段和同步实施无核化。那这两条现在看起来呢，川普都不太容易接受啊。首先说分阶段，其实就那个伊核协议啊，它也不是分阶段实施的。就是说要削减伊朗现有的浓缩铀库存和削减它大部分的这个离心机，就是这个核研发生产能力，它也不是分阶段做到的。2015年7月份这个伊核协议签署，然后中间有小半年的时间国际原子能机构去检查它有没有履行条款，到2016年1月份它提出报告说伊朗基本上履行了这些条款，所以制裁就暂时解除。它也是一步到位的，它没有说分几年，今年先削减个30%，明年削减个40%，后年再把剩下的步骤做了，他也不是这么做的。可是即使如此，这份伊核协议川普还是不满意，那你金正恩还要分阶段，他岂不是就更难接受了？至于说那个同步实施，那川普我觉得他接受的可能性就更小了，因为同步意味着朝鲜去核的历程和美国减少军演撤军的这个历程相匹配，或者说与这个对朝鲜放松制裁的过程相匹配啊，这是很难做到的。因为朝鲜之前已经有了几次承诺弃核然后又重启核项目的这个信用历史，所以对美国来讲呢，他肯定是要咬死了先要让朝鲜全部放弃了核武器，他才能说后面的事情。所以说朝鲜的步骤肯定要先行，美国的行动要滞后，它只能是滞后而不是同步的。这是对朝鲜来讲。那对习近平来讲呢，在贸易战这个问题上他现在就要掂量掂量了啊，因为川普仅仅是口头威胁呢，还是说真的打算行动啊？不仅是那500亿美元加关税，还包括呢后面1000亿美元的大单呢。在伊核协议上川普是说到做到了，那么在贸易战的问题上，那习近平呢可能就要去检查一下自己的弹药库存，看看自己是不是有充足的手段和家底能够和川普这种对等火力的打贸易战，以及他自己是不是真的愿意走到那一步，愿意去试一试冒这个风险。那么走到今天这一步呢，很多人不得不承认当初对川普的误判，觉得他是个说大话的人，但是呢我们今天看来他确实在一步步兑现自己当初的承诺。那么对于朝鲜和中共这种善于玩弄权术的政权来说，这次是碰到强硬的钉子了。好，谢谢文章。谢谢安真。